营养价值也更高些。作为种植面积世界第2、水稻产量世界第1的粮食大国，我国种植水稻的历史可以追溯到7000年前的长江流域。与我国拥有的3000万公顷水稻种植土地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我国盐碱地的面积高达9913万公顷，而这些地方虽然同样享受充足的光照，但却因为土壤中碳酸盐含量过高，造成土壤碱性过大，使得大部分的农作物无法生长。可也就是这样恶劣的环境，给了海水稻的种植创造了得天独厚的优势。由于从没有农作物生长在里面，这也使得盐碱地的土壤并未受到农药的污染，土壤的碱性增加了病虫害源的繁殖难度，这也避免了喷洒农药带来的经济损失，并保证了农作物的健康天然。同时，种植海水稻也可以反过来改良盐碱地土壤，并降低其碱性。甚至当种植技术成熟时，我们也可以